好。3个都是加辣椒蒜。好。微信收款16元。这脆面烧饼，你。切面不面。切面。好，收到。不对，再加吧，这油了。哈哈。我找，这来。好。啊，那个。微信收款16元。纯素2个纯素。吃啥饼？脆饼烧饼。烧饼。肉有烤鱼烧饼吗？嗯。往后边打，别夹衣服上。搁这四面肉装一起。感谢关注啊，谢谢关注。哦，越是这种天越得播，要不然有的不知道出摊不出摊。嘿嘿。多少脆饼？那自己拿。哦，我特意分错。哦，你搁那边搁这个给他前面的小啊，这个那个飞速，这个纯素。别吃带走，带走。我找给你说。纯素多崩一下，这纯素也。不是，再给我2脆饼。伙计。不行，妈，连钱不要命，哎，他哥。这多蹦一下啊！多蹦一下带肥肉啊！好了。五两就是5两1斤，那多蹦一下带肥肉，这个口味纯素重一些。哎，纯素蹦一下，肥素蹦2下。这个不是你的，这个不是你的，那2个是你的。啊。16。来。一个不要拉蒜啊。微信收款16元。总共3个，一个脆饼不是？啊。好嘞。几个？这辣椒蒜多点啊。好。哪里锅？哪一火锅？掉。咸掉32有包手里。几个？1个2个？啊。3个啊。3。我想要点纯素。尽量瘦一点。偏瘦没事，放心。嗯。要不伙计吗？给饼，再给一个脆饼。好嘞，再给一个脆饼，再烤2。
好。